蓝月谷位于云南省丽江市玉龙纳西族自治县玉龙雪山东麓，因湖水湛蓝，山谷呈月牙状，远看恰似一轮蓝色月亮镶嵌在雪山脚下，得名蓝月谷。自上游至下游，蓝月谷依次分布着玉叶湖、净潭湖、蓝月谷、听涛湖。从冰川到溪流，从白水到蓝月，大自然用数百万年的耐心雕琢出这条幽谷，成为了同学们心中的一抹蓝色的回忆。